近日，一条成飞双发串联垂直起降飞机的专利获得授权的新闻再次引爆了居民圈。如图所示，就是这个专利，它的申请日期是2022年12月29日，授权公告日为2023年5月23日，历时约5个月之久。这项专利里有几个关键点，一个是成飞，另一个则是双发串联。成飞是我国自主研制最先进战斗机的头部单位，这个自不必说。4代机歼10和隐身5代机歼20都是出自他手，因此一款全新的垂直起降战机由成飞来设计研制也在情理之中。其实早在2015年就已经流传出中国正在研制垂直起降战机的消息了，当时的研制单位是中航工业成发和中航空天两个发动机研究院，而且合作项目为短垂项目的风扇发动机部件。风扇发动机顾名思义，就是类似于 F-35B 那种在驾驶舱后部为飞机提供垂直作用力的升力风扇，属于第3代垂直起降技术。简单来说，当时的中航发动机研究院就是瞄着美国的 F-35B 去的。尽管官方始终没有证实中国正在研制一款全新的垂直起降战斗机，但很多网友还是将其提前命名为了歼26。但到底这个升力风扇项目是中国空军特定型号的战机一部分，还是单纯的中航发动机的预言行为？8年过去了，一点消息都没有，可见不是遇到了某些难以突破的技术瓶颈，就是耗费大量金钱和资源去研制一款美国已经服役多年的机型，性价比实在过低。再加上中国已经创新性的将电磁弹射技术应用在了小平顶两栖攻击舰上，这就是正在沪东中华造船厂建造的076。也就是说，从两栖攻击舰上起飞固定翼舰载机不再局限于垂直起降一种方式，弹射起飞也可以完成。因此近年对于垂直起降战机的讨论似乎销声匿迹起来。不过这几天的成飞双发串联专利的新闻再次将对垂直起降战机心资念资军迷的热情点燃，因为申请单位成飞靠谱，另外它所使用的技术将超过 F-35B 的第3代升力风扇技术，提升至第4代，那就是双发串联垂直起降技术。提到双发串联垂直起降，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可能就是《流浪地球2》中出现的双座歼20垂直起降版本了。电影中的垂直起降战斗机的确也是双发，并均位于飞机的尾部，而且还要配合驾驶座舱后部的2台升力风扇才能完成垂直起降。简单来说，就是将 F-35B 的一台发动机加一台升力风扇各自 double 了一下，原理上还是属于第3代垂发技术。而成飞此次申请的专利则完全不同，它的双发串联则是前后各一台发动机，专利申请中还贴出了飞机详细的设计图纸，就是这一张。如图所示，2即为前置发动机所处的位置，1处设计了一个背部进气口为前置发动机进气，而后在位置3有一个前置分叉喷管，将气流导至4和7的左右两翼矢量喷口。这个喷口结构是通过百叶窗的转动实现向下喷气以及向后喷气两种功能。而后置发动机位于图中8的位置，它是通过机头下方位置5的腹部进气口向其进气，而后再通过超音速预压缩进气道抵达尾部的后置发动机，再通过矢量可旋转的尾喷管排气获得推力。因此综合以上的设计细节，我们可以大致还原一下飞机的各种起飞模式。当飞机在地面准备垂直起飞时，前后发动机分别启动，左翼矢量喷口方向朝下，尾喷管扭转90度也向下喷气，节流阀推至起飞状态，在垂直升力超过机体重量的情况下，飞机缓缓上升。此时机身传感器会感知机体状态，并加入左右前后平衡数字化控制，以保证飞机不会倾覆。等上升到一定高度后，左右翼喷管和尾喷管开始逐渐转向，飞机开始增加平飞速度，直至升力完全可由机翼提供后，喷口改平，飞机转入水平飞行状态。垂直降落时，飞机逐渐从机翼升力转为前后发动机喷口扭转后的喷气升力，先进入悬停状态，随后慢慢收起节流阀，至下降触地并及时关闭发动机，成功完成飞机着陆。这就是垂直起飞模式。除了这种模式外，当飞机要完成短距起飞动作时，即飞机并不是静止的垂直起飞，而是有一定的滑跑速度完成短距起飞。此时前后两个发动机的喷口并不是90度向下，而是会根据起飞距离调整喷管的扭转程度。当滑跑起飞后，喷气升力再逐渐向机翼升力过渡，并最终转入平飞。第3种就是当飞机跑道足够长时，此种设计的飞机还可以完成与普通固定翼飞机一样的水平起飞模式，即起飞滑翔时，
前后发动机的喷口都处于水平后喷模式，飞机通过滑跑加速，直至机翼升力大于机身重量，在机翼与水平尾翼甚至前置发动机左右翼喷嘴的升力辅助下飞离地面，之后再转入水平爬升，再进入巡航模式。成飞此次的设计可以说极具创新性，因为它解决了垂直起降战机的通病，那就是机身空间利用率和死重问题，可以说进入了第4代垂直起降战斗机的阶段。此前对于垂直起降战机的研制，世界上总共经历了3代，分别是 AV-8B 耀式、雅克38和雅炮141，以及现在多国装备的 F-35B。AV-8B 耀式战斗机是英国皇家空军在冷战时为了应对苏联而研制的第1代垂直起降战机，它只采用了一台发动机，那就是飞马6型涡扇发动机，并配有4个可调转方向的喷口。当垂直起飞时，4个喷口全部向下将飞机抬升起来，而后再调节喷口方向，逐渐让飞机从垂直起飞转为水平飞行。不过由于只有一台发动机，因此为了平衡，发动机被布置在了机身中部，挤压了大量空间。而由于垂直起飞油耗太高，因此短腿是耀式战斗机的致命伤，作战半径尚不足400公里。如果不靠空中加油， AV-8B 根本飞不远，只能被当作一种短腿的攻击机来使用。此外，在电传飞控技术出现之前，做推力矢量发动机本身技术难度就太高，耀式还要搭配4个可变喷口，一旦其中一个出现问题，就会导致飞机倾覆，因此可靠性也并不太高。耀式的这种单发垂直起降第1代构型也逐渐被淘汰了。接下来第2代技术构型的代表就是苏联的雅克38和雅克141了。相比于英国耀式的单发设计，苏联人创造性的采用了一台主发动机再加2台升力发动机协同的技术构型。飞机垂直起飞时，主发动机和2台升力发动机同时开启，等飞机升空后，主发动机偏转喷口方向，2台升力发动机则关闭，从而实现垂直起飞到水平飞行的切换。苏联人的这一设计，发动机数量从1台增加至3台，经过抛弃了耀式那种复杂的多个矢量喷口，提高了可靠性，也降低了设计难度。但在本就空间有限的机身内塞入3台发动机，油耗可想而知，作战半径也就更加惨不忍睹了。而且增加的2台升力发动机只能在飞机垂直起降时才会开启，平飞时则关闭。换句话说，飞机在日常巡航或战斗时将始终背着2块死重，因此这样的设计也并没有解决垂直起降战机的顽疾。雅克141最终也没能量产和服役。接下来的第3代就是 F-35B 了。F-35B 沿用了动力组合设计，后部依然采用单发大推力矢量发动机，而前部则是放弃了吹热风的升力发动机，改为吹冷风的升力风扇。其动力来源于 F-135这台大推力发动机，通过一根特殊的传动轴将一部分动力传给前面的升力风扇。而升力风扇相比于雅克141的2台升力发动机则是轻了不少，而且也不存在高温尾流炙烤机体的问题，算是迄今为止最为成功的垂直起降技术了。不过 F-35B 的短板依然存在，尽管设计的非常精巧，但升力风扇依然是一块在平飞中无法提供推力的死重。作战半径虽然有所提升，但代价却是没有高速能力。F-35B 的极速只能达到可怜的 1.6 马赫，这个速度甚至不及很多的4代战斗机。如此可见，如何在垂直起飞和平飞中达到平衡，如何解决死重问题，成为下一代垂直起降战机设计的重点。而这次成飞的双发串联设计，则是比较巧妙的通过前后2台发动机解决了垂直起飞和平飞的矛盾，并且最大程度的避免了平飞阶段一台出力一台成为死重的尴尬。前后2台发动机在垂直起飞或者平飞阶段都可以开启，从而为后续的设计优化打开了局面。至于中国现阶段在拥有了多艘航空母舰以及可以电磁弹射的076两栖攻击舰的情况下，是否仍然需要这种垂直起降的固定翼舰载机来打造类似美国海军陆战队那种闪电航母，则是另一个话题了。这个我们下期视频再来讨论吧。好，那本期视频就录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